如果您会打鼾，而且声音既尖锐又高亢的话，小心可能比较容易罹患心血管疾病。林口长庚医院研究发现，如果会打鼾，而且鼾声的频率很高，这能量震动会造成我们动脉的内皮受伤，长期下来会造成颈动脉狭窄跟硬化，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其实研究也调查发现中年打鼾的病患高血压风险增加了2.4倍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高达3.7倍。鼾声如雷，不止枕边人想躲得好远，还大幅提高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尤其是鼾声频率高、听起来尖锐又高亢的人更要注意。林口长庚研究发现，鼾声频率在中高频652到1500赫兹的人，特别容易颈动脉硬化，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其中冠心症风险增加2倍。如果它的鼾声的能量可以超过55分贝以上的能量的时候，基本上它出现颈动脉变厚的机会是比别人高的很多。颈动脉的厚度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它要发生冠心症或是脑血管疾病的机会，大概是一般的2倍左右。其实只要打鼾，对健康就有危害。台湾50岁以上男性6成会打鼾，50岁以上的女性也有4成打鼾，而中年打鼾每4个人就有1个人罹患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而且打鼾高血压风险是一般人的2.4倍，心血管疾病风险更高达3.7倍。透过比如说治疗打鼾的手术，那或者是减重，然后提早让鼾声被控制住，然后颈动脉变薄。别以为打鼾不是病，只要有打鼾的困扰，最好要就医检查。记者彭佳云、李世健台报道。